朋友们好，下面咱们来分享一个视频。有朋友问我，家里的洗衣机在洗衣服的时候，就发现洗衣桶里面有异响声音。当把洗衣机里面的水排完之后，什么也没有发现。朋友就认为有可能是波轮底下有异物了。当想把波轮给下来，可是螺丝生锈了，下不下来，问我有什么好办法没有？好，下面咱们就来配这个视频。如果朋友们家里面的洗衣机洗衣服的时候听到有异响声，怎么办呢？我们必须把这个波轮给拿下来。在拿这个波轮的时候，螺丝生锈了，下不下来怎么办呢？这轮螺丝这颗螺丝就松动了。什么原理？热胀冷缩。好，螺丝下来了。这个波轮你就两手拿也拿不下来，拿不上来，看到了吧？提不起来，提不起来怎么办呢？很简单，我们就拿螺丝，看到吧？这有小孔吧？拧下去。好，它支对过，也来一个，提至两颗螺丝，看着。好，朋友们看到吧？波轮底下脏不脏？当我们把这个波轮给拿下来，就好办了。里面有没有东西卡住？全部在这地方。脏不脏？好，我们再把它装上。行，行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咱们就分享到这里。希望这个视频能帮到你。好了，再见。